Hello， 大家好，我是当肉。最近经常关注台湾游戏界的发展，像是独立游戏出了什么，有什么活动等等，看多了就想说整理出一支影片分享给各位。当然，我有遗漏的，欢迎下方留言补充，也让我瞧瞧最近有什么好玩的新游戏。首先由马甲甲独立工作室所开发，《餐饮地城》终于正式推出了，台币售价为399元，评价是4000多篇的压倒性好评。在一座巨大吓人的地下都市里，死灵法师西米把主角复活成了僵尸。虽然双方都是不需要吃东西就能存活的生物，但死灵法师西米却想要把自身的魔物料理绝学传授给玩家，而你将成为史上第一只专业的魔物料理僵尸厨师。但其中因为末日缘故所诞生出来的生物火力可说是非常强大，所以我们得要搭配好武器道具来前去猎杀他们。但要小心的是，里面有极端种族主义的植物军团来各种阻挠你，是一款兼具自由度与酷搜的动作横向卷轴冒险游戏。那游戏在EA版的时候我有玩过，剧情非常的有台湾特色风味，讲出来的话也很好笑。但随着深入了解末日的原因，事实却是黑到不行。那时候玩的时候一脸想说，这真的可以这样吗？剧情尺度无限逼近18禁的程度，玩到那个段落我也有点不太舒服，但文本却能在紧绷时刻加点笑料，让玩家舒缓地接受这剧情。因此游戏故事要来评的话，可以说是顶尖水准。那游戏性打击感也很不错，再加上优秀的故事，这款有兴趣的话非常值得入手，是一款很棒的游戏。由独立游戏工作室极度边缘所开发的魂系动作游戏《极边境》也隆重推出了，售价台币449元，评价为2000多篇的极度好评。在全国上下都把炼金术运用在生活中时，事后发现使用炼金术的代价太高了，虽然人们试图停止使用炼金术，但结果却事与愿违，惨痛代价降临在这片国土上。在短短几天内，人们遭受怪物的袭击，而这些充满感染性的怪物也具有强烈的攻击性。那玩家将扮演绿鸦，能够夺取别人的瘟疫来帮武器改造或强化自己。而新玩法跟魂系差不多，击倒敌人获取灵魂，使用灵魂可以升级来拿到状态点数跟天赋点数。状态能提升关于自身一切，天赋则有点像是技能的差别。那游戏主打格挡的技巧，当敌人攻击玩家的时候，你可以选择回避或者格挡。那当格挡成功时，也会对敌人造成伤害，同时也有满满的成就感。天赋则能强化这一方面的技巧。那游戏也因为格挡的缘故，玩起来很快节奏，比较不会有那种互相干瞪眼的情况发生。如果喜欢魂类游戏的玩家，这款可以考虑看看哦。由独立游戏团队 Torch Studio 所开发的18禁色色游戏《兽人按摩店》现在可以 EA 游玩了，台币售价为319元，评价为3000多篇的极度好评。玩家将扮演一位来到大城市打拼的正直兽人，为了生存下去而努力钻研手艺，成为最强按摩师。那因为是抢先体验版的关系，目前共有3位女主角出场，分别是精灵、哈比、虎娘。那为了有力气的按摩，玩家可以帮兽人锻炼身体来增强体力。那当顾客上门时，就能好好的帮他们按摩。当你的按摩技术令他们感到满意时，就可以进行深度按摩，让女主角们体会到兽人按摩师的厉害之处。由独立游戏创作者所开发，身为红发特务，将前去拯救被飞碟掳走的女友 Mr. Q， 台币售价为118元。游戏采用回合制益智冒险游戏的概念，当玩家行走一步，敌人就会跟着动一步，因此在开始动之前就必须计算好行进的路线，利用游戏中各种机关来到达终点拯救女友，有一点类似仓库翻解谜的游戏。那游戏共有81关，想要休闲下对解谜有兴趣的玩家可以再尝试看看。由大宇资讯开发改编自惊悚电影《女鬼桥开魂录》如今正式推出，台币售价为299元，评价为700多篇，极度好评。以东湖大学恐怖传说为背景，描述6名学生举办迎新试胆大会，以身犯险的挑战关于女鬼桥的各种禁忌。相传午夜12点阶梯就会多一阶，女鬼学姐就会现身索命。那在游戏中，玩家将扮演6位角色，来深刻体会每位主角的心理变化，途中也有爱恨情仇在里边。
那玩法会是以第一人称视角的方式来解谜，但途中也会遭遇各种鬼怪的袭击，玩家需要想办法来躲避，慢慢的了解关于女鬼桥的各种秘密。说好的风七类，由红玉科技所开发的《风色幻想1-6》外加 XXSP， 现在移植到 Steam 上了。整套买下来便宜 40%， 台币售价为462元。在听到消息说《风色幻想》上 Steam 了，然后想起大学时期的朋友曾经跟我说，他心目中的神作之一就是《风色幻想》。那这款我看了一下评价，在许多人心目中也都属于印象深刻的作品。这其实让我有点感兴趣，究竟一款20多年前的台产日系 RPG， 到底有何种魔力让众多玩家念念不忘，都在前往说《风七》到底要不要出了？如果有机会，我打算玩一玩，并且介绍给各位。制作了《众神之斗》与《动物之斗》，苏维卡夫特开发商最新作品《钢铁之斗》正式推出了，售价为350元。这是一款标榜极度自由的格斗游戏，玩家可以客制化招式来安装在身上，组合出独一无二的必杀技来使用。玩法操作上也很简单，一件必杀技，两件奥森龙都没问题，技巧上比较好上手，因此对决偏向考验观念，非常适合格斗新手玩家来尝试。那游戏最近有办比赛，由 Dino Gun House 团队所举办，报名费免费，只要买游戏就好，奖励也非常丰富，从冠军5000元到8500元，还有参加奖可以抽价值8000的一幕、4000的一体式水刃，还有中古世纪骑士剑、中古世纪匕首等等。刚好最近我有在看格斗游戏 EBO 的比赛，让我对格游有点感兴趣，所以到时候我也会报名玩玩，有兴趣的可以参加看看。それじゃ、行きますか。由西门町作为冒险舞台的日系风格动作游戏，由网银国际所开发的《游闪町2：昆仑灵动》正式发售，台币售价为1390元。平静的某日，游闪町内再度出现恶祸，而上了大学的主角雨墨将再次的守护这一片土地。那在游戏里边，除了打怪强化自身、升级角色、学习技能等培养要素之外，还有 BOSS 战需要应对，如果一个不小心被打到，角色们将会爆衣来代表这次的危机。那轻松一点的，你在跑图过场时能够看到西门町周围的知名景点，像是迪化街、松山文创园区、101大楼，还有真奶、漂浮红茶、半岛咖啡等美食图鉴可以解锁。由老牌风雷工作室所研发《雷和战士恶魔城》游戏《圣女之歌：利罗二灵痕誓约》现在正式发售了，台币售价为530元，评价为400多篇的极度好评。二代故事讲述着在末日之后，救世主后裔得到神的应许而逐渐复苏世界，但末日灵毒仍在大地上蔓延。那玩家将操控猫娘下马来展开冒险。那游戏特色在于多样的攻击操作，闪避、三段跳、空中冲刺、下滑等等，角色动作将会比前作来得更加灵活，有多样的技能可以来装备，或者使用各种属性道具来辅助。那在休息区当中也料理出战斗时所需要的补品，那也在攻略 BOSS 时能够更加顺利。游戏拥有40多万字的剧本和大量的 CG， 内容可以说是相当有诚意哦。由独立工作室魔鬼虫游戏所开发的猎奇剧情冒险作品《雾城》现在能够 EA 游玩了。那游戏有 demo 版，台币售价为320元。游戏中玩家将扮演一位墓园看守人，负责在深夜里看守雾城第4号公墓，而你将秉持着只收尸体、不问原因、不好奇尸体来源的尽责员工来工作。然而在某一晚却突然出现一份新鲜尸袋，上面留下了神秘名字 HMH， 同时墓地也遭到了破坏。那玩家只好叫上看守犬露西一起壮胆，一起查看墓园深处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每一年度大学学生毕业展览都会参加台北新一代、高雄放肆大赏、高雄博尔青春设计节这三个活动，学生们将会在展览上秀出自己的作品，举凡是动画、设计、游戏、工艺等等都有。那2022也就是今年度的放肆大赏 PC 游戏创作组的排名已经出来了，金奖是由大同大学的学生们车底部队 Man 所开发的恐怖游戏《四翼 Swallow》，银奖是由南台科技大学的学生们无敌丫丫所开发出来的 3D 解谜剧情游戏《调香师》，
顺带一提，这是款手机 PC 双平台游戏，因此调香师也获得了手游类金奖的荣誉。那铜奖有三个，分别是 Repire、玩物节、回妖，都是些很有意思的作品。那巴哈姆特有对这些作品做了一些整理，网页会放在下方资讯栏位里，对这方面有兴趣的人可以前去看看，这些都非常有意思哦。由独立游戏创作者所开发的动作游戏，结合贪吃蛇与弹幕等要素的作品《最后指令》，现在能够进行 demo 版试玩了。那游戏很有创意，玩家将操控爬虫城市 Python， 在躲避敌人的同时收集散落的资料点，以此来对敌人造成伤害。那除了基本的上下左右四方位移动之外，游戏还加入了瞬移冲刺和能够缓慢移动但却能全方位移动的解析这两种操作来丰富游戏性。那游戏拥有众多不同特色的 BOSS， 所以我们帮爬虫城市装上许多特殊晶片来获得各种特殊能力。如果想玩点不一样的作品，这款可以试试哦。由独立游戏团队 Arsen 所开发出来的 Roguelike 魂系 RPG《长色之光与魔剑锻造师》现在开放 Demo 版试玩。游戏故事是在讲说，有一位素未谋面的少女说着避难所、使命、侵蚀等话语，那么玩家就得要前去探索真相，了解这个世界的构造。游戏玩法则是迷宫探索类型的 Roguelike， 每次进入地层都会随机产生关卡，眼前也会出现超过20多种的精英敌人与各种难缠的 BOSS 战。那游戏是以回合制的方式来进行战斗，玩家必须每次挑战时候想尽办法的往前推进，利用迷宫内的素材来制作武器装备，就这样逐渐的查明真相。顺带一提，这游戏有分成全年龄版本跟成人向版本。由独立团队 Pinix Games 所开发，牌组构筑加上战棋策略的作品《斗技场的阿丽娜》，目前游戏EA版本台币售价为318元，评价是1000多篇的极度好评。我有为这游戏做单独介绍影片，因为我很喜欢这游戏团队所开发的游戏，都很好玩，值得推荐。那这作品玩家是利用手上的卡牌来移动或者是攻击，那单一局结束之后也能获得奖励来强化自身。那除了战斗之外，也能选择休息或者是强化卡牌，进一步的提升强度，就这样一步步的登上斗技场塔主。由独立团队浪财主工作室所研发单机角色扮演游戏《艾拉的召唤》，台币售价为500元。刚满15岁的少女雷接手了外婆艾拉的店铺，我们将与体贴的全能管家一同进这古老的魔法商店。那在经营的同时，玩家也得要探索未知的区域，来与其他 NPC 进行互动，借由帮助别人来拓展人际关系。那慢慢的收到各种委托任务，玩家也得要耕种农作物、养殖家畜等等的来进行贸易活动，或者也可以研究炼金学与宝具学，发展出更多未知且强力的道具，进一步的扩大魔法商店的规模。由艾可米游戏团队所开发出来的 ARPG Asterigos 失落迷城现在开放 demo 版试玩了。这是一款结合了希腊与罗马风格的动作游戏，玩家将扮演北风军团女战士希尔达，为了追寻失去音讯的父亲而来到失落千年的神秘古城中探索。那游戏里边超过20多个独特 BOSS 战，而玩家可以自由搭配6套武器，也能加点天赋与状态点数，利用这些来打出数十种变化的招式，玩法可说是相当多变。那画面表现很不错，打击感的回馈也很棒，有兴趣的玩家可以前去试玩看看。好啦，介绍了数十款关于最近消息的作品，当然还有一些更知名的，像是小魔女诺贝塔、Opus 龙脉长歌等，因为太有名了，我想大家应该也都认识，我就不多加以琢磨了。好吧， Opus 龙脉长歌真的很棒，很值得推荐。想当初我玩到结局的时候，以我多年来的游戏直觉告诉我最后一幕一定有大事，但我当肉可是经历过大风大浪，什么大场面都没有见过，所以我做好心理准备迎向最后结局，但事实却是我像个小女孩一样哭得稀里哗啦的，太恐怖了这游戏。所以影片最后让我偷偷的推荐一下 Opus 龙脉长歌这作品，对于剧情方面有兴趣的玩家一定要尝试看看。